要去大金龙了。你要大金龙肯定不好吃，一看就没入味，还是我这个小螺丝安逸哦。大个子螺丝不香吗？不要不给你送小螺丝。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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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哇，这是大螺丝放了太多了。哎呀，这个小螺丝有不有吃不？我快点下去。哇！现在叫大金龙吃不完了噻。